認識乙型肝炎。Information from St. Vincent Hospital, Melbourne. 乜嘢係肝臟同乙型肝炎呢？肝臟係人體內最大嘅器官。健康嘅肝臟可以清潔血液，抵抗感染，幫助分解食物同埋營養，以及儲存維他命。乙型肝炎係一種肉眼無法睇到嘅微型病毒，但係可以導致嚴重肝臟同埋身體疾病。乙型肝炎會點樣影響你呢？乙型肝炎會造成肝臟發炎同埋形成疤痕，從而令肝臟無法正常工作嚟維持你嘅健康。大部分患者喺疾病末期先至開始感到不適。乙型肝炎沒有病徵，患者可能到肝臟已經嚴重發炎或者係形成疤痕嘅時候，先至覺得身體不適、疲倦、疼痛或者係發燒。多數人喺嬰兒或者係兒童時期就患咗乙型肝炎，佢哋一生都會帶有呢個病毒，呢個係叫做慢性乙型肝炎。这个病毒可以保持睡眠状态，在一段长时间内是不会引起真正健康问题，但是在某些人身上，病毒亦可能会苏醒而导致严重的疾病。每四个患者有慢性乙型肝炎的人就有一个会患上肝脏疤痕，亦称为肝硬化、肝癌或者是肝功能衰退症状。如果患者不接受治疗，就会严重生病。每六个月请医生做一次身体检查，可以预防疾病发作。什么人会患有乙型肝炎呢？很多国家都有大量终生患有慢性乙型肝炎的人，出生在亚洲、太平洋群岛、非洲、加勒比海地区、南欧和中东的男人和女人都可能长期患有乙型肝炎。澳洲原住民和陀雷斯海峡岛民患乙型肝炎的人数比例亦很高。乙型肝炎经常出现在同一个家庭几个人身上，他们大部分都是在婴儿时期或者是儿童时期已经受到感染。最重要的是，如果你患有乙型肝炎，你的兄弟姐妹、父母、伴侣和子女都要检查是否患有乙型肝炎。你是怎样感染到乙型肝炎的呢？乙型肝炎病毒存在血液和男女性器官内的液体里面，多数人在出生的时候或者是年幼的时期已经是感染到乙型肝炎。如果母亲患有乙型肝炎，婴儿出生时可能会受到感染。如果知道母亲是乙型肝炎患者，在怀孕期间进行检查并且服用药物。你亦可能会透过以下的方式经由病患者感染到乙型肝炎：在纹身、身体穿孔、注射毒品时与他人共用同一个针头和器具、接触他们的血液或者是未愈合的伤口、性交时不戴安全套。以下这些情况是安全的，你不会经由以下方式得到乙型肝炎：被蚊咬、共用食物、饮料、香烟、暴雨、触摸、接吻、拥抱、咳嗽或者是打乞嗤、共用碟、杯、叉、匙羹和筷子、性交时使用安全套。进行慢性乙型肝炎的化验，每两名慢性乙型肝炎患者里面就有一个人不知道他们患了这个病，请医生或者是护士和你做一次简单的乙型肝炎血液化验。两个星期后，你的医生就会得到化验的结果。血液化验可以知道你是否患有乙型肝炎，你是否已经注射疫苗而受到保护，或者是你是否需要注射疫苗。身体检查，乙型肝炎病毒会随着时间改变，每六个月检查一次是非常重要的。它可以告诉医生听你肝脏是否有任何损坏。检查的意思通常是指血液化验，亦可能是超音波或者是扫描。
檢查結果可以告訴醫生你是否需要服藥，大部分慢性乙型肝炎患者不需服藥，因為病毒是處在睡眠狀態，不會對肝臟造成損壞。不過醫生可能會叫你去看肝炎的專科醫生。驗血每6至12个月做一次，超音波或者是掃描每6个月至12个月做一次。治療與藥物，如果以後病毒甦醒並且開始損壞你的肝臟的時候，你可能需要服藥。你需要每天服藥來預防肝臟受損和肝癌，這些藥物是不會醫好你乙型的肝炎，亦不會令到這個病毒消失。不過它能夠幫助減少病毒對肝臟造成的損壞和患上肝癌的機會。藥物有助於控制病毒，但是繼續定期檢查是非常重要的。保持身心健康，以下這些事情是有助於保持健康。吃各種不同的食物，多吃水果、蔬菜、米飯、果仁、魚和豆腐，保持健康的體重，多做運動，保持活動，嘗試與家人或者朋友步行、踢足球、跳舞或者打太極拳，每6个月請醫生做檢查，注射甲型肝炎疫苗，避免飲酒和吸煙，避免吸煙和要戒煙，不要吃太多的外賣食品、炸薯條、加工肉類、蛋糕和甜點。懷孕，澳洲所有的新生嬰兒都可以免費注射4支乙型肝炎的疫苗，注射這些疫苗通常是能夠預防嬰兒感染乙型肝炎。如果孕婦患有乙型肝炎，她需要做特別的檢查，她可能需要在懷孕期最後幾個月服藥，以避免嬰兒在分娩時感染病毒。母親帶有乙型肝炎病毒時，嬰兒在出生後會立即注射額外的藥劑，這樣做可以防止大部分嬰兒感染乙型肝炎病毒。母親和嬰兒在以後很多年後都需要做定期檢查。關心你的家人，防止乙型肝炎。注射疫苗是防止你家人和親近的人感染乙型肝炎最佳的方法。請記住，在同一個家庭裏面經常會發現有幾個人是病患者。如果你患有慢性乙型肝炎，最重要的就是你的兄弟姐妹、父母、伴侶和子女都進行化驗，以查出他們是否是否患有乙型肝炎。如果他們是沒有感染乙型肝炎，他們可以免費注射乙型肝炎疫苗。最重要的是要讓那些同你一起住的家人知道注射疫苗可以保護他們。请注意以下的事项：注射疫苗是防止你家人和亲近的人感染乙型肝炎最佳的方法。请记住，在同一个家庭里面经常会发现有好几个人是病患者。清理血液，包扎未愈合的伤口，不要和他人共用剃刀、牙刷、指甲钳和耳环。纹身、身体穿孔或者是注射毒品时，不要与他人一同共用一个针头和器具。和没有注射疫苗的人性交的时候要使用安全套。患有乙型肝炎是什么意思呢？有些人会告诉朋友和家人他们患有慢性乙型肝炎，其他人可能会感到羞耻或者担心而不想说出来的。和那些了解你的人交谈会对你有帮助，给点时间来决定哪个你是可以信任的人。考虑说给你家人和你的性伴侣知道是重要的，这样他们就可以进行化验然后注射疫苗。和你的护士或者医生讨论这个问题可能会有帮助。请记住，注射疫苗可以保护别人，令到他们不会患上乙型肝炎。慢性乙型肝炎会导致肝病和肝癌，请医生和你做血液化验来检查是否患有乙型肝炎。乙型肝炎的治疗可以减少
肝臟損壞和患上肝癌的機會。藥物功效良好而且容易服用。如果你患有慢性乙型肝炎，每六個月請醫生做一次檢查。在哪裡可以得到幫助和更多信息呢？ Your Community Health Center， 你的醫生、家庭醫生或者是診所護士。 Help Be Help 網址 hepbhelp.org.au。 Melbourne Sexual Health Center 電話是1800-032-017，網址是mshc.org.au。 Cancer Council Helpline 電話是131120。 Nutrition Australia 網址是 nutritionaustralia.org/national/resources。 Multicultural Health and Support Service MHWS 電話是94189929，網址是 ceh.org.au。 Hepatitis Victoria 電話是1800-703-003，網址是 hepvic.org.au。 直線電話是1800-888-236。 Translating and Interpreting Service TIS 電話是1314-50，醫生免費。